大家好，我是 Teacher Rainbow。OK， 就在这一次的这个中秋的这个露营啊，我们不止办野营，我们不只是公益活动，就是我们会捐献一些的物品，我们甚至是有灯笼制作。这个灯笼制作呢是利用天然材料来制作的，让孩子可以自己做自己的灯笼，怎样绑啊 ？OK， 然后我们将会提这个灯笼走到这一个原住民的村那里，然后同时也把我们自己带去的这个灯笼，不是我们做的啦，就是我们会买一些现成的灯笼去送给这些原住民的孩子，因为他们基本上都没有尝试过庆祝中秋节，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一个活动啊，让孩子们就跟原住民的孩子来交流，把这个灯笼给他们，然后一起提，一起有这一个中秋的这个气氛。OK， 所以我们在提灯笼回来的时候，我们也会有这个绘本故事的这个分享，同时也会有一些月饼啊、小芋头啊、菱角啊，好让孩子们体会一下在月光下这个讲故事，大家聚集在一起的这个乐趣很多我们平时生活繁忙都没有什么机会有这种活动，所以一定要来尝试。这是一个很难得的活动，希望到时可以见到你们，到时见哦。